台湾导演李安、美国演员乔治·克隆尼 （George Clooney） 等人今天加入好莱坞巨星联署行列，抗议奥斯卡金像奖主办单位将于下周颁奖典礼的广告时间颁发摄影、剪辑等4个奖项。美国女星珊卓·布拉克 （Sandra Bullock） 与艾玛·史东 （Emma Stone） 等人也联署这封公开信。美国导演史派克·李 （Spike Lee） 及墨西哥导演艾方索·科朗 （Alfonso Cuarón） 同样联名要求推翻这个决定。美国影艺学院 （AMPAS） 本周稍早宣布，奥斯卡最佳摄影、最佳剪辑、最佳短片及最佳妆发将在24日颁奖典礼的广告时段颁发，并说获奖者得奖演说会在随后纳入剪接版本播出。这计划是为了让奥斯卡电视播出能缩短，并增加电视观众人数。主办方承诺要将今年这24个奖项的颁奖典礼缩短约40分钟至3小时，但这封由超过50位导演、演员及电影制作人联署的公开信指控影艺学院贬低这些至关重要技艺的地位，并侮辱这4个领域工作者的专业。影艺学院昨天为这项改变护航，指责报道及社群媒体贴文内容不精确，并说这让许多影艺学院成员感到生气是可以理解的。影艺学院在给8000名成员的信中说，这4个受影响类别的代表自愿参与新计划。信中写道，第91届奥斯卡颁奖典礼上所有颁奖项目一视同仁，不会让入围、获奖者的成就显得低人一等。凭借电影《罗马》（Roma） 入围本次奥斯卡最佳摄影、最佳导演及最佳影片等奖项的艾方索·科朗也推文批评这项改变。他说，在电影史上，名作曾在无音效、无色彩、无剧情、无演员以及无配乐下存在，但没有电影能在缺乏摄影、缺乏剪辑下存在。中央社